香菜卷大虾。笋小样拌虾仁儿，
用咱家 good luck 那个辣酱给我调小料汁儿，做的捞着的大虎虾。香菜大虾，
大蟹块。超大个头的尼罗，看比我的手还要大。我的妈，巨肥啊。海参后海鳌虾，
颗鲜蜜蒜配辣酱虾。凉拌虾仁，这个是玉米子嫩笋尖，这个嫩笋尖做凉拌菜也特别好吃。
丈母娘的酱我格外加了点花生。黑虎虾，每一只都老大了，这虾真的是太难腌入味了。还是那些块儿，好鲜美。辣蟹块儿，这块也超级大。
这个蟹腿里满满全是肉，留下来我慢慢啃。红魔虾，这只超级大呀，这大头啊，吃一吃这大头能不能吃饱了，看看这个虾脑怎么样。哇塞，虾先去掉了，这个虾脑也太治愈了。